大家在主里平安，感谢赞美主。现在西方也是进入了星期五，12月18日。那现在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刚刚过的昨天星期四，12月17号看到的异象以及听到的声音哈。那东方现在已经进入了下午。好，大家，我们有一天接近要回家，我们真的会回家的，我们就要回家了啊！感谢赞美主。那我们在这些时候根本就不可以懒惰哈，根本就不可以睡觉的时候啊，如果睡觉懒惰真的会被留下来哈，所以大家继续努力。有些人觉得说，哦，我已经是基督徒啦，我为什么要做这些功课呢？那这种的基督徒就是还没有成熟，就像 baby 一样，刚刚出世的基督徒远远长不大了哈。那我们呢，要成为成熟的基督徒，我们成为长大的基督徒，而且我们要做个热的基督徒，不是忽冷忽热啊，就是不冷不热，就是说温温的那一种基督徒是不行的，不悦纳神的。这的基督徒才会悦纳神，那冷的啦，那冷的人当然不能够谈上什么了哈，这个大家都很清楚的哈。那接下来要记得，我们要远远的感恩，远远的走正义路，远远的牵着主耶稣的手走到永恒，永远的爱神爱人。要记得，我们的上帝是三位一体的上帝，我们的主耶稣就是道路、真理与生命啊，没有主耶稣就没有救恩，也就不能够到父哪里去啊。所以我们现在旁边的人要大家都要 make sure 一下，就是肯定说每一个人都有得救啊。就算他不相信被提，就算他不愿意离开这个世界，至少他有得到这个救恩。那他在经过这些天灾地乱、饥饿的或饥荒这些时间里头，他被饿死啊，或者是被炸死啊，或者疾病死啊什么，至少他有个救恩哈。然后而且要鼓励他们，一定不管多么痛苦、多么饿、不没有食物吃，这些还是要继续仰望主啊，信靠主到最后。那我们所经过的这几年所经验过的哈建立的信心，就是继续仰望主，继续相信很快我们就要回家，这种的心态就是忍耐的心态啊，就是上帝要我们有这个忍耐。但是很多人呢、啊、就不愿意啊，不愿意这样讲，不愿意建立这个跟上帝这个美好的关系，而且忍耐的忍耐就是忍耐是圣灵九个果实当中的一个，也是其中一个非常重要的，可以讲说爱了之后可以讲是忍耐，你有爱才能够忍耐哈，所以大家继续努力。还有一个，我们要爱我们的上帝，存心存性存意存力去爱我们的上帝，爱别人像爱自己一样，一定要爱别人啊。怎样讲呢？因为主耶稣讲过很清楚，如果你不爱你不去爱别人，那怎么谈得上说你爱那看不到的上帝呢？对不对？好，那今天呢，我就读灵命之粮啊，希望大家都有听到昨天上帝给我们讲的信息哈。其实呢，我有些很重要，我等下再讲。那灵命之粮也今天是12月18号。东方18号啊，所以这个灵命之粮是18号，刚刚弟弟花江新来的，是关于基督的爱。那昨天前天这些时候都是谈到上帝的爱，那我就读今天的哈，与让灵命之粮来跟大家讲神的爱，就是基督的爱。那以弗所书3章18节。当然这是从圣经以弗所书3章18节。38。好能与和众圣徒一同明白基督的爱是何等的长阔高深啊、哦！所以我们要像跟其他众圣徒一样来了解、来明白到我们耶稣基督给人的爱哈、哦，是何等的长阔高深。宇宙中最大的能力是爱的能力，人世间也是如此。只有爱才肯牺牲自己，能够
征服人的心，只有爱呢能够给人喜乐，只有爱永不止息。但我们到哪里能够找到这么伟大的爱呢？真正的爱呢？远远的爱来呢？从任何人哪里都找不到，只有从神而来哈。神就是爱，他的爱是借着耶稣基督彰显出来的。只要我想我读到这边大家都很清楚 OK， 关于主耶稣给我们的大爱、哦、那接下来神到小小的地上就来到这个世间做卑微的人，做微就是非常谦卑的人，是从一个非常低的身份 出生、哦作为木匠。好，这就是最奇妙的爱了。OK， 他来不是作为王的，不是在王宫里面享受的哪一种，不是的，他是从最辛苦的开始哈。他既大家都知道主耶稣的故事，圣诞节来了。虽然我们这个圣诞节不在这边，大家都知道圣诞节的故事就是主耶稣的诞生哈。他连自己的房间都没有，自己的屋子都没有，他住在他那间出生的时候是在马槽里面哦。大家可以想到马槽里面的味道是怎样的呢 ？OK， 那。但是主耶稣既被钉死在十字架上，受那种的侮辱，那种的羞耻侮辱、啊、痛苦，来挡当我们的罪，来挡我们的罪，来挡着我们的罪啊！更是他的大爱，乃是为着救我们这些败坏的罪人、啊、甚至知道我们蒙恩以后仍然会对他人当无良，就好像很多基督徒他不愿意花时间在主里在主的身上就是这种基督徒就是人当没有良心的、哦、因为什么呢他当时我们的主耶稣却爱了我们这些不可爱的人，把我们一个一个的寻找回来拯救，并且一直爱我们到底。这个大家都很清楚，从神的画画当中、啊、大家可以看到常常都有上帝的画，对不对？画人啊，尤其是画人，上帝非常喜欢画人。为什么？上帝爱世人，爱世界上的每一个人，所以每一天他都在想着我们人、啊、但是有几个能够每天是上帝喜悦的呢我相信在我们当中有好多位啊，所以上帝就给我们画画每一天的真的配置的可以讲的每一天。其实我今天也有啊，但是我觉得好像就没有去照出来看，但是没有这个负担说今天也要照出来然后跟大家解释哈、啊、没有这个负担。大概大家都知道上帝画画是因为他对我们的大爱哦、啊、那上帝呢救我们不只是不要我们下地狱，更是要给我们永生，在天上永世里面作为他的伴偶啊，与他远远不分离，而且与主耶稣一起喜乐同乐同荣啊，荣耀。主耶稣掌管一切，他的荣耀是高过一切的，然后他也给我们这种的荣耀哈、哦。他拣选了我们作为他的心腹，成为他身上的肢体，与他联合成为一灵 ，OK， 一灵啊、哦，这是何等的爱呢？他的爱是何等的广阔高深，实在是过于人所能够测度的哈、哦。我们对他有什么反应呢？到底我们有爱他有多少呢？既然大家都知道上帝的大爱，但是我们对他的态度是怎样的？我们是不是真的爱他呢？如果爱他的话，主耶稣说就要遵守他的旨意，就要遵守他的命令，对不对？遵守他的道啊。那他就圣经讲得很清楚，我们每一天应该警醒的追随着主耶稣，追随着上帝，跟随着上帝。而且上帝就算在旧约里头，就跟以色列人讲说，你每一天都要写在一块布，或者是应该是布挂在你的子女的那个 wrist， 就是什么手臂那边手臂我忘记 wrist 叫做什么我忘记，就是手上去一点，然后你放手表的那个 wrist 啊，那边每天都要使子女们要记得上帝的同
在哦，上帝的爱。那我讲到这边，那我们对上帝有什么反应呢？知道上帝这么爱我们，他的大爱是超过一切的，但是我们给他有多少啊？要记得我们要带着三件物，就是信心、爱心与盼望。那我们的心是不是完全的被主耶稣所有呢？是不是全部交给主耶稣？是不是我们的心还是属于自己啊，或者是属于主耶稣呢？ OK， 如果我们的心还在这个世界，我们的心还是说我要做什么就做什么，那样就不对了啊！因为我们的心应该被主耶稣掌管啊，那有主耶稣来看顾着我们的心，看顾着我们的头啊的脑啊，那我们就怎样，就非常喜乐，就觉得因为怎样不容易犯罪。OK， 其实我自己本身，我忘记我常常跟主耶稣就是讲说，主啊，我知道我是一个罪人，我常常都会犯罪，但是主啊，进入永生每一天，这是我十几年都在这样讲过的话，就是说求主啊，你拉着我的手，牵着我的手，不要让我犯罪。 OK， 就算以后的道路也不要让我犯罪，帮助我，给我这个信心，紧紧的握着你的手，紧紧的爱你，每一分每一秒都跟着你，都追随着你，不要，千万不可以让我飘走，千万不可以让我得罪你，千万不可以让我使你伤心，千万不可以让我使你生气。其实这个祷告在我的心中好像十几年了，十几二十年都有了，真的没有骗大家，真的，我很怕我得罪上帝，我很怕我的心离开上帝，我也很怕以后我会与主疏远，或者是比现在爱主耶稣少一点。我不要，我要以后远远更加的爱主耶稣，更加的亲近他。这真的是我自己为自己的祷告啊！好，大家继续努力。那我会接下去看到的意象，阿们。大家请看真的配唱，其实有一个意象我到明天才就今天明天才跟大家分享这个意象是什么呢？是突然最后那边看到阿巴父走上来，那昨天呢星期是17号真的有看到阿巴父好几次，当然有看到主耶稣的圣手啊，而且看到圣灵，所以昨天17号之前有看到17是很大字的17啊，常常看的17，那17昨天呢就是17号，那就看到我们三位一体的上帝都有看到，但是主耶稣的脸就没有了，看到他的手啊，好几个手是还没有画下来，当然也有看到圣灵的手，那半透明我就知道圣灵的手啊，然后主耶稣的手就好像我们的手这样，而且是金色的光照着的啊，这个是主耶稣的手，然后阿巴父呢，我就看到阿巴父他整个人的形象啊，当时呢17号就昨天看到的阿巴父呢，他偶尔他会用那个怎样讲，好像画的哪一种，不是他这样就好像人活生生这样给你看到，这样有一点不一样哈，但是是代表他。好，那大家就继续努力。那最后一个是看到阿巴父他走上来哈，走过来，然后他手上拿着东西啊，当他走进我的时候，就有一个意象，意象当中变成什么，阿巴父就不见了啊，就有一个字出来。好像阿巴父还在那边，但是他旁边那边有一个字出来，就是警告的警， OK， 就好像那一天末日的警告，有没有？还有一个是那忽略了的警告啊，就是那个警告，警告啊，警上面是尊敬，所以我们要尊敬上帝给我们的话，我们要时时刻刻都要记得啊。然后下面是言，言就是上帝说的话，所以我们要先尊敬上帝跟我们讲的话啊，就是说上帝说你们要准备好回家，你要带着三件礼物，大家一定要尊敬上帝的话， OK， 要准备好，好。那接下来我们看第一那边哈，第一那边呢是早上我好像比较容易看的比较
重要的我就画在第一那边哈，是看到这个椭10:20，看到椭圆形，椭圆形也是时钟也有椭圆形的，对不对？然后在6点的单位下面那边写着一个蛮大的二哈，那6点的单位写着二，也可以说是26。对，之前一直看到26，就是说啊，到6天啊之前你会看到啊，其他就跟你讲说。一眼看到26，就是说到那个6天还没有回来，回家之前的6天，或者是对啊，6天会有更加更深的奇迹，就好像看到阿巴父这些，看到主耶稣的手，真的属耶稣的手，然后有看到圣灵的圣手啊，这些最重要的也是说啊，给我们一个肯定，在这个时候啊。所以在那6点的单位写着二就是回家，那6点的单位是什么？就是说在第6天就回家了，第六天就回家了。然后有一个盘子 ，OK， 白色的盘子带有蓝色的花啊，当时我忘记画那个花也不要紧啊。那在6点下面 ，OK， 那个盘子就很近很近我了，但是上面那边就模糊了，没有看到，只看到一半而已哈，一半再多一点点。然后呢？就看到一根的筷子是从上面下来，这样哦，就是天国下来，天堂下来接我们回，就在6点的单位，也是6点的单位，那就是说第6天。11当然是代表背提了哈，背提啊，就剩下到第6天我们就回了啊。那到第6天呢，西方当然是22号，东方就23号了。还有一个字啊，还有一个就是说6点的单位，那11减6的话就是5天 ，OK， 不是第6天啊，对不起，是第6天，但是过了5天 ，OK， 过了5天第6天，所以5天啊，11减6也是5啊。好，接下来就看到这个黑茫茫的，好像黑色的太阳一样啊，太阳已经被月亮遮住，这样就整个是黑的，黑的呢，也是时钟嘛，哈。它在12点这样下来到3点的单位是红色的一条线在那边 ，OK， 外面那边红色的线，红色的外线啊，然后在3点的单位就写着白色的二啊。那大家知道，神也曾经给我们看到意象说啊，有时候时钟会有。来代表星期1、星期2、星期3、星期4，对不对？那二呢？二就是回家。那二在3点的单位也是可以说是啊，星期3回家啊，星期2、星期3回家哦。好，接下来还有一个是有没有大家看下面那边有2个时钟比较小的哈？之前有看到了。12点的单位那边写着的日子是写着20号，红色的20号。那如果上面12点的单位或者0点的单位是20号，那1点就是21，2点就是22，3点的就是23，所以是没错的啦。那接下来。有没有看到旁边那边有这个四方格，四方格里头又有这个四方格，四方格是我画下来了。那这里面有这个四方格是代表新天新地哪一端，然后外面写着3，我相信这个3就是代表星期3，或者是也代表一个星期的第3天，也就是星期2，所以是代表星期2、星期3回家了啊。好，接下来接下来看第二那边是这样啊。为什么我会画这个照片？我有看到意象是在2:33，就是回家3:33就是完了。之前啊，我远远记得这个意象就是蓝色的一条线 ，OK， 蛮深的蓝色一条线，然后后面那边写着3:33就是完了，也就是3加3就是6天啊。所以刚才已经讲到第6天回家，
所以二三三就是回家，第六天回家哦。所以这个时间看到的意象是一个椅子啊、哦，然后我的女儿坐在那边，然后小孙子非常非常开心，他的脸真的非常开心哈、哦，而且好像比较大一点了啊、哦，所以因为怎样，我的小孙子当然不能够喝牛奶了啊、哦，所以奶就没有机会喝啊、然后呢。很多东西都不能够吃 ，OK？ 那你说你不是丽丽，你为什么不祷告就医好呢？当然在啊，在这个时候，因为是上帝的在训练我们，在锻炼我们哈、啊，锻炼我们的忍耐，而且锻炼我们的信靠哈、啊。所以有时候不是说他我们每一样的病啊，一祷告了就会好，有时候神在。一些时间里头时刻里头他有他的美意、哦、所以我们祷告也祷告，但是祷告了如果没有立刻医好，或者是再拉着拉一段时间什么，这些都有神的美意，因为他要训练我们，他要锻炼我们，到底我们信靠他不信靠他。但是就好像我的小孙子，很多东西不能够吃，牛奶也不能够喝，当然在这边其实这些都不能够哈，但是他还是很可爱，有没有看到他很可能还是很聪明、哦啊、好像前两天吧，他会那个小孩子玩的车不是一块一片一块一块把它借起来的，然后你的火车在那边走啊，他会借的、哦、他现在还不到两岁他会借起来，真的很奥妙的、哦、很多东西我们都想不到他都会做的、哦、很聪明、啊、虽然他没有喝牛奶也不是说喝了牛奶就不聪明，没有 OK， 牛奶是很好的一件事情。好，接下来我的女儿当然是每一天都等着回家，她也是 allergy 对这些以前没有，但是最近不知道是不是在这西方国家吃太多西方东西，我们都每一个人身体不是健康的、哦、OK， 大家都知道在西方国家很多是 GMO 啊，不是像马来西亚那些菜什么、哦、都没有这些什么叫做 GMO 或者是什么，大多数马来西亚的菜都是 organic， 叫做 organic 的、哦、但是这边的菜的肉呢都不是 organic 的、哦、但是你要买 organic 的菜肉啊是很贵的、哦、都是双倍的价钱。好，大家继续努力。接下来第三那边是这个桌子 OK， 我看到我的手提电话就是掉下来，掉下来的意思是什么？大家，其实我很真诚的跟大家讲，我现在手机电话它的 capability 哈、能够做工的亮度哈、已经减少的很多很多了哈，加上我们每天一两天我就要 delete send 给大家的了，不像以前很多了都不用 delete 哈，现在都要 delete 了，为什么我也不知道，我相信是因为电话越来越旧了哈，所以它的能力。就越少了。好，讲到这边，所以到手提电话掉下来的意思就是说不用用了 ，OK， 不用用了，回家了啊。因为我的手提电话专门是做神的事工，我的电脑也是专门做神的事工。有时候有啦，有听这世界新闻，我才知道世界发生什么事情，才有啊，对这个末日的事情越来越知，就是不会疏远啊，而且对回家这件事情是越来越紧急啊。啊，这关于跟我的信心这些都有连接关系。当然，我也跟大家分享一些世界发生的事情，大家也不要说啊，时时刻刻去看世界发生了什么事情，不用。我们最重要的是时间第一，要给神哈、哦。OK， 第四那边是昨晚三点多就要睡觉了，凌晨三点多，然后呢就看到我的左边那边是一片的青色哈，这样整片下来青色，然后里头有看到车辆，车 cars OK， 车一排这样下来哈，车，那当然我画的不漂亮啊，它有车，然后我相信就是说车已经在等候着我们，要载我们回家，我相信我们到另外一端的时候哈，因为另外一端新天新地那一端也是很大的哈，很大，所以我们到另外一端很有可能就是车在那边等着我们，载我们回家，那么车呢就属于我们的，就给我们
每一个人，我相信每一个人都有一架车啦，除非你根本就是有回去没有回去无所谓的那一种啊，或者是说没有准备好的那一种啊，没有准备好当然留下来，有准备好的过去要看个人啦。我相信每一个人上帝都有会给车啦，除非大家都很清楚了，清楚这个除非好不好？好，接下来第五那边是看到这个上面看下去，这个锅窝哈、啊、锅啊，这个锅是stainless steel， 就是一点银色的这样啊，然后是很大的哈、哦，它的盖子会咚咚咚咚这样哈、啊，就是这个盖子就是代表这个门哈、啊，这个大门呢也在咚咚咚咚咚咚咚，很快它就关，后来到后面那边啥是关起来了，没有再动了，就是说现在门就要关了。接下来啊，就看到主的手 ，OK， 主耶稣应该是主耶稣的手还是圣灵，但不要紧啊，也是一样的，主耶稣的手和圣灵的手 ，OK， 就在那边左手这样放下来，可以看到手绑，那右手呢就拿着一个啊小小的刀，大家都知道这个刀呢就是把我们割掉，从这个地心吸引力割掉我们就上去了哈、哦。还有不一定教会的割掉啊，教会不需要很大把刀吧？我已经讲过了啊，所以小小的就够了啊。然后呢，就拿着这把刀，意思是什么？就是说，我相信，就是说，我们还剩下五天，现在讲啊，还剩下五天就分隔了，就分跟这个世界分离了啊。好，接下来第七那边就听到声音说，给莉莉。听到声音先给莉莉，然后就看到华人的那种汤匙它是倒转的哈、哦，然后倒转上面呢就有两粒豆子这样，或者是pecan 这样哈、哦。那什么意思呢？给莉莉就是说这个跟我们讲说这个是西方的时间，回家的时间。那大家看那个手把是在九点的单位，那下来一点点不是在八点吗？再上去一点就十点了，对不对？所以旁边下面呢，我有画下来哈、啊，九点的单位是那个手把，上下就是十跟八。那以色列人的日历十月八号，也就是我们西方的22号啦，回家，对不对？所以就配合就是给莉莉啦，给莉莉这些啊，在加拿大的哈，就是以色列人的十月八号。哎，没有哦，我写错了哈、哦，十月八号应该是东方的了啊、哦。应该是东方，我这边应该是气好了，那又点错了，那也不要紧，就是给莉莉说啊，叫完了回家进入永恒了啊。好，因为我这些是为什么我会有一点挣扎，大家可以看到在哪里了哦，有没有看到7:16那个有一，然后一没有。其他东西，然后一划过去七，然后十一又一划过去，下面又十一，那个我看了一点紧张，我说神啊，为什么下面还有一个十一？是不是还要等到23号再等加十一？那叫正月了，所以就很紧张。但是在那个当中呢，后面那边也有一直在很怕说我们会多当怎样讲会迟一点回家，那我就看到什么16那边就看到阿巴父了啊、哦，那个时候是10:29 ，OK， 那时候我还在想是说父啊，我们真的不能够这样哈、哦，然后就看到什么。就看到阿巴父那个两只手插着他的腰 ，OK， 然后他看到他前面有一个女孩子 ，OK， 那女孩子的背面像着爸爸 ，OK， 没有就是像着脸像着别的地方，没有像着爸爸 ，OK， 穿裙子是红蓝色的，上衣是白色的哦，那是什么呢？爸爸说我不开心啊，你莉莉啊，你为什么 ？OK， 你就要相信嘛，你要注意爸爸跟你讲的话哦。所以呢，那时候虽然被爸爸看了，爸爸有点生气这样，但是我也很开心。为什么？如果爸爸生气，是因为我做不对，因为我一直很怕我们会
在怎样讲，就是再一次的考验，对不对？所以呢，既然爸爸，我们知道爸爸不开心，我们就赶紧的，爸爸对不起了哈。OK， 那我知道爸爸不开心，是因为我做错了嘛 ？OK， 因为我很怕说我们又在当又多一点时间，还不能够回，所以呢，所以爸爸是说啊。就是要我们继续相信啊，不要啊，眼睛要仰望着爸爸，不要说 OK， 认为说还有很多时间啊，或者就算万一了，我相信没有了，我不要讲万一了，不只像是爸爸不开心哈、啊。OK， 接下来第八那边是这个看到圣灵的手，这个是圣灵的手，是半透明的啊，然后他的手就开那个抽屉，拿了一个小碗，一个我们家里的小小的 baby 的碗，蓝色白色的哈、哦，他就选择了那个小碗，蓝色白色，然后在一个差不多一个小时之后呢，还不到一个小时，就看到这个蓝色的白碗里。蓝色的 baby 的碗，就是因为这个尤其又加了这个，就使我很害怕了啊。然后呢，就看到里头有什么，有那个你知道 racing 吗？葡萄刚做的葡萄是小粒的葡萄，这边有小粒的葡萄，很小粒的哈、哦。那也不叫葡萄，它叫做 racing 哈、哦。那在里头有20多粒哈、哦，20多粒，那我就很紧张了哈、哦。但是后来到我的头脑说，这是代表的几号，就是我们相信是22号、23号，对不对？它就是一粒，就是代表12月里头的。一天哦，所以那就没错了。那接下来呢，9:53是看到这个 video 是黑色的 video， 那旁边还有四个 video 都是黑色的哈、哦。那大家知道我们还没回家之前是四个黑天，那旁边四个，那今天呢，昨天星期17号其实就开始黑天了哈、哦。所以看到那个圆圈是黑色，然后又看到 video 是黑色，有没有啊？然后又看到那个火炉是黑色啊，所以已经开始黑色了。接下来那这边有就是17号过了，就18、19、20、21，就是冬至啊，21号，我们这边21号，第二天就20号，东方呢，当然我们这边21，东方22，那我们22，东方21了。好，接下来第八那边是看到两个碗，我是上面看下去，所以没有画这个碗，如果没有啊。如果直接看这个大概就不很清楚，但是我旁边有写着是碗啊，那个汤的碗，这小碗这样啊，上面这是灰蓝色的哈、哦，然后下来比较底端是白色，白色是代表正义的基督徒哈、哦，正义的基督徒要上去，这个好像一这样，就好像一个桥这样到新天新地那一端，新天新地就是灰蓝色的哈、哦，蓝色的碗，所以就是讲我们要过去了。然后接下来为什么就好像一呢？一大家我相信是代表五了，因为左五天右五天，然后再加回家的两天就成为一个圆圈啊，最后一个圆圈。好，接下来又看到这个 video 是整个画面都是一个 video， 只有一个 video， 然后下面也写着字，但是没有抓到，但是这个 video 又有一点白色的哈、啊，白色那。白色的冠，那白色的冠就是代表主耶稣他自己了、哦、本身感谢赞美主。那第十二在下面，十三那边哈，有看到七八，那七八是我们想就知道说七就神圣的完了，八就是家神圣的完了就回家，就是说这个圆圈完了就回家。还有一个七八也是以色列人的10月 Tevet。七号八号啊，东方就是八号，西方就是七号。那你说莉莉好像这个是跟你讲的有点倒转，以色列人的写字哈，他们也像华人这样，是从 right hand side 就是右边到左边啊。我们是从怎样讲，华人跟以色列人都是从右边到左边，有时是 from right to left 他们的写字。我们华人现在写字都是从现在很多都是从跟着西方人啊，就是从西到东，但是以色列人啊还是从东到西啊，他没有改的啊，他的方向没有改。好，接下来
几点的一项忘记了，没有写下来时间。哦，一样的时间，4点半，没有4点31分就看到99。其实这个99是很低的低端啊，比没有这么大，比较小一点啊。白色的99，那99是什么意思？就是永远99哈。那我们那天不是讲到9月14号到12月23号，就整整100天，有没有？如果再除去减去一天，就是99天，那就是西方的22号。22也是代表新天新地，第二个天，第二个地哈，这个地球，所以是那个是永远久久的哈，不像这个地球会被毁灭了哈。好，接下来第四幅那边是看到16，蓝色的16，然后三角形。啊，上去，然后一个 S，那16我就拿来算一算了哈，16再加三角形就是3嘛，16加3是19号哈，19号是星期七，星期六，星期六也就是 S，S 就是 Saturday，所以是没错了哈，我们现在都是现场的了啊。好，接下来看到那个是代表阿巴父哦，看着这个女孩子不听话哦，OK，但是呢，后来有看到阿巴父又走上来，然后我听到了声音说什么？他讲说，忘记是讲的是卵心的卵什么卵心啊，忘记了哦。我明天跟大家讲啊，就是说不是硬的啊，就是这个女孩子啊，她是很谦卑的，不是固执的啊。如果硬的，就是你跟她讲，她硬不改就不改，没有。他是会改的，他自己错了，他自然而然会改的哈。好，接下来第17那边就是看到水楼，那个洗碗盆那边出去那边 outlet 哈，好，那就看到圣手呢，圣灵就放了这个白色的粉在他的周围啊，周围白色的粉就是神圣节了，要回家了哈。好，接下来就看到这个。洗碗盆那边那个水出去的那个洞啊，然后呢，它的盖子不盖子或者是一个塞就放下去了之后呢，那个水就冲流走了，流走。这个水也是代表我们新的生命，我们这些带有新的生命，我们就这样溜走了哈。OK，还有一个那个。一粒东西放下去也是过滤啊，过滤，也就是说我们这些基督徒都是经过过滤的哈，所以才能会圣洁，圣洁了就要溜出去了哈。好，第19又是这个洗碗盆那个洞那边，那看到这个有那个过滤的，那也是不可以讲是过滤，或者是说它的盖子哈，已经放下在里头，但是可以看到。从那边有一个洞啊，这样一点外面那边一个洞，可以看到那个什么水流，这个水管啊，这个水管是红色的光，红色的光，红色的光，就是要回家了哦，就是有一个能量在等着我们回家。时间到了就回家。好，接下来有听到声音说没有啦，没有啦，又听到声音说丢了的时候。丢了的时候，就是世界的一切把它丢了啊！我们不再用它们了，没有用的了，只是暂时我们现在用了，我们就回家。剩下来了，我们也不能够管太多。如果留下来的人，就让他们自己去解决了啊。OK，还有一个是没有了，没有在等候了。后来又听到回家，回家吧，回家，回家吧。OK，回家，回家吧。那回是6画，加是10画，八是7画，那加起来是23画，也是东方的23号。说回家，回家吧。好，接下来21那边就是看到那个火炉，通常会有看到红色的，热度，对不对？热量。但是昨天星期四就看到那个火炉那边连灯都没有，连那个时钟都没有啦，都没有啦，全部都暗下来啦，就是我们开始了这个黑天。好，大家继续努力，我们真的要回家了。感谢张美就要记得祷告，阿门。刚才讲到那个七十一那边后面也有十一，那个后面一个十一呢是讲到回家。
七就是神圣的完了，我们这边西方是八号，十一月八号回家，华人的这里十一月八号啊，那我们这边十一月八号，当然东方是十一月九号啦。还有就是之前在九月二十八号有看到这个意象，蓝色这字写着 D 之意，那我现在知道什么是 D 了， D 就是 Divine Completion， 就是神圣的完了，在十一月。好，所以呢，就是可以相配的啊，这两个意象可以相配的，所以大家继续努力，阿门。